这里。少阳这样。工部，再坚持一下。稍后。咱歇会儿吧，啊！哎呀，歇会儿。你能不能越过基本功，直接教我搏击啊？那不行，为啥？习武都得从基本功做起。太乏味了嘛！一个动作，老半天；一个姿势，又是半天。这么个练法，一天得流多少汗？起码得1马勺吧？那1个月、2个月呢？还不得一大缸啊？哎呀！我就知道，你光会叫苦偷懒。哎，别胡说八道啊！我天不亮就起床练功。不信你问水哥，叫师傅。好吧，师傅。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行，你一边玩去。父亲让我监督你，习武呢，他是师傅；读书，我是师傅。现在你该跟我读书了。你真烦，我走了，不练。哎，你不去了？不去。你不去，我告诉父亲去。爱告谁告谁。第1天习武，你就叫苦偷懒，孩儿没有偷懒，父亲不可偏信妹妹一面之词。王林，孩儿要算背痛，妹妹非但不鼓励我，反而取笑我。我没有。你故意念古人的话气我，你忘了？那不是取笑，是鼓励。是取笑。不是。是。不是。好了，妹妹让你读书那是为你好，你为何不去啊？没说不去，只是孩儿真的太累了，想歇会儿。习武修文两不误，为父是怎么教导你的？孩儿谨遵父亲教诲，孩儿这就去读书。哥哥读书不认真，光会捣乱。如果王大人不反对的话，我愿陪公子一起读书，不让公子分心。哦，燕儿，你看呢？好啊，如果他读书再不认真的话，你帮我好好教训他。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唯能聪明睿智，足以有邻也。唯能聪水哥，劳心者治人啊，劳力者治于人。我念错了吗？你就没看简读，你念到另一册上去了啊！宽裕温柔，足以有容也。宽裕温柔，足以有容也。发强刚毅，足以有直也。发强刚毅，足以有直也。子曰：“富与贵，人之所欲也。”
要得之，不去也。看你那么难受的样子，饶了你了。谢妹妹恩典。嘿，嘿，哟呼！你读过书吗？我读过一点儿，但是我读的是木简和竹简，没有你和公子的书好看。想起来了，那天父亲问过你，看来是我班门弄斧了。哦不不不，我读的可没你好，差远了。我读的好吗？你读书的声音真好听。是吗？怎么个好听啊？像小鸟一样。小鸟？我的意思是，你读书的声音比唱歌还好听。对不起，我嘴笨，又说错了。没有啊，你说的很好。你说我的声音像小鸟一样好听，我挺喜欢的。还有呢？没了，想不出来了。好吧。你也看过这卷？啊，我跟一个道长读过。归根曰静，是谓复命。复命曰长，知常曰明。哇，好厉害，真好听。你接着念啊。我？为什么？我没你念得好听。试试嘛。不行，我记不住，脑子笨。那好吧，不为难你了。你还会什么？我会啊，道长还教过我下棋。你会下棋啊？可是我下不过道长，一盘也没赢过。那我以后找你下棋。我下不过你的。试试嘛。好吧。一言为定。道长说，人活一口气是不够的，还要再争一口气。两只眼两口气为活，一只眼一口气只是一口虚气。博弈博的就是一口气。道长还说了，一目不成林，独子不成事。眼眼互引，气气相吸，才能赢得全局。该你了。啊。其实啊，道长是让我用下棋来领悟刀法。道可道，非常道，常道不邪。他说，棋局和刀法是一个道理，精髓不在繁而在于简，简约至无，方为最高。哪来的香气啊？啊？好香啊！啊？不会吧？你的心思啊，全在香气上，忘了棋局了。就是啊，哪来的香气啊？都让你钻了空子了。这样，这局我认输，咱们再来。不给你机会了，我们下次再来。动作快一点，父亲要上朝了。是。我们走吧。父亲，父亲。啊，来了，嫣儿。哦，嫣儿用的什么香料啊？怎么这么浓的香味儿啊？福临国的苏合香啊。哦，不知怎么搞的，最近这几天啊，嫣儿越发的费香料了。
哦，恨不得把自己装到香囊里去。不好吗？不好，不好，不好！嫣儿，你不要忘记了，你是大家闺秀，我的女儿。妙龄女子不同半老徐娘，略施粉黛，淡妆轻描，不掩天生丽质，方为最佳。俗话说，盐多了不咸，蜜多了不甜嘛。朝中同僚都知道我家嫣儿知书达理，品貌兼优，怎么打扮怎么好。不施粉黛呢，那就是自然天成；淡妆轻描呢，那便有清风流水之雅；要是浓妆淡抹的话，那便是雍容华贵之美喽。你呀，净捡好听的说，这么娇惯下去，谁家还敢娶她呀？母亲，本来今天找父亲，我有事要问呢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快问吧啊！父亲，我听说宫中实行一种龙脑香，玄宗皇上一次赏了贵妃娘娘10枚呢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我女儿就是想要天上的星星，我也给她想法摘下一颗来。等皇上举办歌舞宴的时候，贵妃娘娘肯定在场，我托人跟她要一颗来，你看怎么样啊，女儿？行了行了，该走了。好好好。哦，对了，你哥哥最近怎么样啊？好多了，教起他的那个少年很聪明，还会下棋呢。哦，你跟他下棋了？不能吗？哎呀，切磋棋艺当然可以，但是闲话闲事少说。那什么样的话是闲话，什么样的事是闲事呢？嫣儿，你这不是故意的吧？没有啊，女儿就是不知道嘛。不知道的话，怎么检点自己啊？我看他今天就是故意的。为父不跟你说了。哎，父亲，说嘛，父亲。行了行了，你父亲要上朝，有正事儿呢。父亲现在越来越多管闲事了。怎么了？不练了？做不来。现在做不来，以后慢慢就会了。我虽做不来，却看出些门道。什么门道？这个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什么意思啊？我那把破剑自己随便买着玩的，气不利。这气不利，怎么能善其事呢？对不对？你说把你的刀给我用，我肯定就能练成，你信不信？用我的刀？对呀，不信试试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难怪人家说天下的师傅啊，教徒弟他都得留一手。我看呐，你也是。我不是。那你用我的剑，我用你的刀。我不用。那你就得承认我说的话有道理。没道理，是你自己不用功，胡乱找理由。那你把你的刀给我用啊！不让。哎，你看你，你看你，你就是个小气的人，你真小气。我不求你了，我自己去打一把，保准比你厉害。哎，对了，跟我妹妹说，今天不念书了。哎，哎，王礼。水哥。我哥怎么了？我教他动作，他学不会，就怪自己的兵器不好，跑了。说是自己要去打一把新的剑，我没拦住他。
你不会怪我吧？不怪你啊，让他去吧。我请你喝茶。走。哈，公子，你看看这把，还有这把，哎，怎么样？一样也不入我的眼。啊？愿闻公子赐教。有没有更好的？别跟我提钱的事儿啊！只要是好货，我不论贵贱。那是，哎，一分钱一分货嘛。这好刀好剑，不但料要好，这工艺也得好啊，是吧？给我打一把，最好的。最好的。您这边请，这边请。您看看，您看看，最好的料，最好的手艺啊！别人看着好，自个儿使着好。是。宰鸡不粘毛，杀人不见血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不知公子善于使刀还是用剑呢？那就看你打的刀好还是剑好了。好刀呢，有关公偃月刀、龟子刀、火君云刀。说剑吧。这个剑有流星剑、屠龙剑、天狗吃月剑、雌雄双刃宝剑。等，天狗吃月剑。是。这个听着还蛮舒服的嘛。好，就打这把天狗吃月剑。多久能打好啊？10天。10天，再快点。快。行吧，那就3天。3天您取货，加急费我就不收了。不过您得按规矩留点定金。麻烦得很。接着吧。哟，公子，您慢走啊，慢走。炉里的茶叫紫英茶，茶叶呀要先烤干，碾碎摞好，就是所谓的碾成黄金粉，清嫩如松花。炉里的水啊，是我们家冰窖里存的冰块。你看，这水呀有3沸：榆木微有声为1沸，圆边如泉涌为2沸，腾波鼓珠浪为3沸。3沸后水就老了，茶就不好喝了。来，喝茶。我都听懵了。好吗？好。你们家还真是什么都讲究，吃的、用的、穿的，没想到连喝茶也这么讲究。不好吗？好，就像吃肉一样，不同的做法有不一样的味道。你喜欢吗？喜欢是喜欢，就是觉得不如烤肉吃得来劲。烤肉？什么是烤肉啊？就是生一堆火，把肉放在火上烤，然后撒点盐，放点胡椒，油香，可香了。这么香啊！那我也想吃。不行，你吃不惯的。我还没吃呢，你怎么知道我吃不惯啊？不行，那种吃法太粗野了。你越说不行，我越想吃。哎，2沸了。什么东西啊？这么香？茶香呗。不对，肯定不是。你看，还真是啊！那天下棋的时候我就闻到了，真香。过几天呢，还有更好的香气呢。喝茶呀。怎么了？我有一个香包，水莲送我的。水莲？水莲是谁啊？
他是我们村的，死了。死了？为什么呀？为了我，为了我，全村的人都死了，水莲也死了。一伙蒙面的强盗杀了我全家，还要杀我。后来，一位道长收留了我。再后来，我就到了长安。他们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杀你？杀你全家？我也不知道。太平盛世，怎么还会有这样的人？岂有此理！对不起啊，不小心提起了你的伤心事。没关系，我时不时就会想起来。现在好了，你好好待在我们家，别说杀你了，就是动你一下也没人敢的。你别瞎想了，都怪我。你要是想的话，就要想请我吃烤肉的事儿。说好了，不许想了。喝茶。喝呀。你哥哥又惹你生气了？不是。那就是生父亲的气了。哦，是为了我答应你的龙脑香吧？哎呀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那得等皇上举办歌舞宴会的时候，这我跟你说过的。不是。你进我的书房是需要通报一声的。啊，好了，女儿嘛，可以例外一次。说吧，是什么事惹我家嫣儿生这么大的气啊？我就是想不通，太平盛世，怎么还会杀人呢？杀人？这话从何说起啊？水哥啊！水哥？哥哥请的舞狮。怎么，他杀人了？哎呀，不是，他是好人，怎么会杀人呢？是有人要杀他。不会吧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不可能？他亲口跟我说的。水哥可苦了，是个苦孩子，全家都被杀了。为什么？是什么人呢？一伙蒙面的强盗。蒙面强盗。其实，水哥也不知道他们是什么人，他们还要杀他呢。为了救他，全村的人都死了。这不会是他自己杜撰的吧？不会，水哥可诚实了，怎么会骗人呢？水哥不但聪明，还有义气，又很有趣，很爱读书，将来一定会成才的。父亲，你一定要保护他。父亲，我跟你说话呢。女儿说的话，父亲当然要听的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照顾好水哥的。要像对待家人一样待他。当然，你哥哥请来的舞狮嘛，我早就把他当家里人了。父亲这么说，女儿就放心了。我女儿能对一个乡下来的少年心怀悲悯，父亲很高兴。水哥身遭不幸，需要的是关怀和开导，你要多开导他，让他安心教你哥哥习武，不要把过去的不幸放在心上，好吗，女儿？女儿知道了，父亲放心吧。打扰父亲了。这一群酒囊饭袋！
站稳了，手抬高一点，用力。再来一次，高一点。腿。我花钱打了把新剑，肯定比你的刀好。王大人，大人，怎么了，大人？这是王大人的亲笔信，你自己看。大人，你知道我不识字。水哥他没死，不可能，他不可能长翅膀飞了。他不但飞了，而且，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啊，他到王大人府上去了。大人，不可能，我亲自放的箭，他活不了的呀！活不了，活不了！你见到他的尸体了吗？可他真的中箭了吗？你就是太相信你这双狗眼了啊！赶紧备马去长安！我告诉你啊，如果真是水哥，王大人怎么收拾我，我怎么收拾你！快去！是。好香啊！好了，来，吃啊！这个怎么吃啊？就这么吃，就这么吃。好吃吗？那就再来一个。你怎么学会这么吃肉的？我从小在乡下就会。你家是哪里的？上次问你，你好像不愿意说。跟我也不愿意说吗？潘溪村。潘溪村，真好听。公子，嘿，看剑。这是我新打造的剑，看看，厉害吗？厉害，公子。剥、挑、劈、刺，都能取人性命，信不信？信，公子当然信。去，拿个家伙过来，跟我比划一下。哎，公子，我哪敢啊！瞧把你吓的，去忙吧。好，公子我走了。哼。有一条潘溪河，从山里流出来的，拐一个弯儿，再拐一个弯儿。我经常在河里戏水洗马，还有牛。男人耕地，女人纺织，女孩呢就做女工，在门帘上绣花，在衣服上绣花，连鞋底上都有花。真好，要是我在那儿就更好了。你受不了的。我为什么受不了？你是大家闺秀，又不是村姑。一样的。不一样。就算不一样，我也愿意当一个村姑。当1天2天行，要当1年2年的话，你会哭鼻子的。我不会的。会的。肯定不会的。肯定会。大赌肯定不会的。好啊，你们在这儿，都给我别动！你干嘛呀？吓死我了！把你那破剑收回去。你竟敢和我的舞狮私下约会！你胡说！哎，
烤肉，没吃过的。吃吧。看，我新打的箭，天狗吃月，有名字的。好箭，真的，真的，真是好箭。好肉好肉，真是好肉。要是再有壶酒，那就更绝了。是啊，要是金哥、银哥他们在的话，那就好了。就是嘛，吃肉喝酒就得人多，人多才热闹嘛。就是啊。哎，怎么不把他们叫来呢？说得倒轻巧，父亲说过的。你问水哥。是吗？未经允许，不得擅自入府。水哥，你想他们吗？都快1个月没见了。听见没有？还不去告诉父亲，请他们到府上来玩？我可不该去，要去你自己说。我说就我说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金银铜铁还有水，多有意思啊！水哥，你怎么认识他们的？不打不相识吗？打了一架就成朋友了，也许是有缘分吧。反正我以后啊再跟你们说。行了行了，别跟他啰嗦。你要想让他们来玩，就去跟父亲说，啊，他们5个给你讲故事，肯定比他1个人给你讲有意思。去你的！啊，我就想听水哥一个人讲。哼，水哥，等父亲不在的时候，请他们来。但是现在你给我讲故事嘛，水哥，你给我讲讲嘛，水哥。我来长安的时候，骑着一匹康国骏马，是一玄道长送我的。后来刚进长安城，就被皇家飞龙厩征走了。那时候我没了马，也不知道去哪儿，就走到了大慈恩寺的病房，认识了他们4个：哇，金哥、银哥、铜哥，还有铁哥。天天都一个样，端盘子上菜，收盘子洗碗，真乏味。乏味，就知道乏味。你呀，想想未来，想想咱们功成名就那一天，你就不觉得乏味了。你说那个未来，是不是就是仰着脖子张着嘴，等天上掉天鹅蛋啊？那又咋了？哎呀，能等来吗？咋等不来？反正心想事成这句话，我是相信。你想，水哥已经在御史府了，咱离那一天也就不远了。童哥，只要咱们耐心等待，别无精打采、垂头丧气的，别成天干活偷懒。哎，我这话还没说完呢。我不想听你说了，听你说话更乏味。哎，盘子，我去茅房拉屎。偷懒，又偷懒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在你这么大的时候，早就骑着骆驼跟着商队走世界了，陇州、凉州、甘州、瓜州，一走就是几个月，一直走到沙州。吹牛？什么吹牛？从长安到沙州，再从沙州到长安，一年走几个来回？哎，走了20、30年，腿脚都走硬了，老了走不动了。时间不饶人呐，老天爷要能给我倒回去10年、20年，我继续走我的，我就不待在这儿，给我多少钱我都不待在这儿，我还是走我的世界，从长安到沙州，再从沙州到长安，一年几个来回。哎，沙漠、戈壁滩、骆驼草，你想，你能想出来吗？你想不出来，你没经见过。不稀罕，不稀罕，你没经见过，你当然不稀罕。不光是沙漠、戈壁滩，还有比这更重要的，我跟你没说呢。什么？酒和女人，你稀罕不？
不稀罕。哎，酒你不稀罕，我相信。女人呢？女人你也不稀罕。不稀罕。哎呀，你不成熟，你太不成熟了。你不知道女人是啥？女人是男人的精神，男人的响头。真是的。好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为了让你开窍，酒都没了。你开窍了没有啊？乏味啊，乏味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人童哥，比你开窍吧，人家都知道乏味了。怎么了？你们说什么呢？哎呀，他在给我讲下流故事呢，听着可乏味了。这样，我去给咱弄壶酒去，给你也弄一壶。童哥，你去给咱们弄点胡豆什么的。好，走走。哎，你小子开窍了吗？酒和女人一样，都是给男人提精神的。哎，你闻闻，还行吧？哼。哎，别走！哎呦，别喊呐！童哥很无聊，我也很无聊，我们喝酒去。不行，没人看见呢。走，咱们一起去。哎，不去！你把酒放下。哎，怎么？你要和我翻脸是不是？你跟童哥现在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哎，不良少年，行了吧？啊切！你，哎，把醋给我拿来。哎，好嘞。给，倒好了，往这端过来啊。好，来，给个倒来。来了。哎哎，你又偷盗啊？哎，别多嘴多舌的。别吱声啊！铁哥一个人在龙头圈，乏味又可怜，给他弄点豆子，嘎巴嘎巴查清荒去。你少抓点，一会儿客人又发现了，又该叫人找我茬了。抓回来。好吧。哎，你说的麻利点啊，多来几次，我一样抓一点儿。快快快快快快！你自酌自饮吧，我和童哥先找地方去。哎，喝完酒酒壶要还呢，啊！哎，你小子成熟了，如果能想到女人，就更成熟了。嫣儿，父亲，你坐着，我喝杯茶。快给父亲沏茶。是。嫣姐越来越喜欢打扮了，现在连我们都不放心了，要自己动手。自从那次……多嘴。女儿，本来是想看哥哥习武的，都怪风，把女儿头发吹乱了。哦，大人，茶沏好了。啊，好。父亲，您过去用茶吧。好的。你们都去忙吧，大人请慢用。父亲来找女儿，看来是有话要说。卤脑香。女儿给父亲交办的事情，父亲办到了。那父亲给女儿交办的事情呢？监督哥哥习文习武，女儿从未怠慢过。哦，你哥哥最近表现还好吗？好多了。那个水哥也很尽心。我女儿是表扬你哥哥呢，还是表扬那个水哥呀？都好嘛，都该表扬啊。对了，哥哥最近啊打了一把剑，习武啊用功多了。那个水哥啊，父亲要是不愿意听，女儿就不说了。愿意，愿意。我女儿不管说什么，父亲都愿意听，好吗？说吧。
那个水哥啊，可传奇了。哦，云中来，风未歇。云遮风锁生死劫。少年郎，青兰间，书法策马生风雪。斗酒世间，世间斗酒，一言而尽这男儿潇洒。纵马万里，万里纵马，一骑穿云霄对繁华。九重门，刀光烈，肝胆相照自豪杰。胡旋雷，寻孤雁，善恶不待天地缺。一曲长